弹进袖口里，看明白了吗？再来一遍，向下拉大拇指，把它弹进去。我们在弹牌的一瞬间，顺便做一个回拉的动作，顺势把牌带进来，这个动作非常重要，一定要连贯。向下拉弹牌，这样回带一下，没有了，消失不见，就是这个意思，对吧？消失不见，其实非常简单的，这就是华秀单手进牌的手法要领，多练习都可以的。喜欢我的分享可以加个关注，下期给大家讲解，怎么样双手进牌，如果觉得对大家有帮助，右下角有个大拇指，帮我长按